昨天捉迷藏时，臭苏苏竟然躲在老鼠洞里，我输得很不服气，于是约着他今天再来一局。真是天助我也，他竟然丢了个1点出来，我这闭着眼睛扔也能比他大了吧？这个鸡块妹在干嘛？我这算几点啊？6点吗？算了，你先藏吧。算你识相，趁他数数的时候打个电话给咱家圆圆子弟弟。姐姐干嘛？我需要你帮我躲到这个邦邦硬的草丛里。知道了。经过我们的多次尝试后，我终于成功的进入了草丛。现在就等苏苏来找我喽。快看啊，他过来了。他这就找到我了嘛？还好只是路过。哦，老鼠洞原来是这样进去的，我还以为也需要用技能呢。他这是去2楼找我，他也会去开衣柜吗？哈哈，快看啊！苏苏也变成了菠萝饼，就这样看着他上天遁地，忙忙碌碌。更搞笑的是，他竟然一直追着那只猫，想要去抱它。难道他不知道那是 NPC 吗？在我以为他终于要输了，得意的笑着准备出来时，一道蓝光击中了我。蛋仔派对联动猫和老鼠动画啦！